大家好，欢迎回到留人返校日。我们今天改了名字，叫留人流水面。为什么要改这个名字呢？因为看过我们这个节目的朋友应该了解，我之所以在去年年初开这个节目，就是因为当时疫情，再加上川普利用疫情出台了一些很不靠谱的这个政策，针对中国的留学生，不让他们到美国去留学，这个在签证方面，设置了很多很多的障碍。因为我的一些朋友，包括我朋友的孩子，他们本身就深受其害，所以我也是比较同情。所以我也很关注这个事儿，所以叫返校日，就意思就是说希望他们能够早日的返回学校。但是呢，在过去这段时间，我们接连的收到了一些谨慎乐观的消息，很有可能我们疫情要接近尾声了。我们说的这个接近尾声，指的不是中国，而指的是全世界。因为如果这个世界要重启这个互通，这个放宽，就是恢复到疫情前的这个正常旅行的状态，那么需要的不只是中国自己把自己的疫情控制得非常的完美，还需要其他国家要具备能够互通的条件。那总算看到了一点曙光，所以我们可以来谈一谈后疫情时期的生活方式了。那么所谓的后疫情，那么就意味着疫情将会翻篇。那是不是过度乐观呢？我觉得我们可以谨慎乐观，还是有一些好消息的。那有的专家和学者说，因为这个疫情在人类历史上是非常非常重大的事件，里程碑式的事件，它可能会永远的改变人类的生活方式。有那么夸张吗？呃，最夸张的一种说法就是《纽约时报》的弗里德曼先生，他原来写过一本书叫《地球是平的》。那么他的标题党是这么说的，就是说这个疫情太重要了，对人类的冲击太大了，以至于我们以后可能要把公元纪年给废了，就是以后不能把2020年叫2020年，而应该叫新冠元年；2021年应该叫新冠一年，那么2019年就应该叫新冠前一年。当然，我觉得这个是比较标题党了。但是，是不是这个疫情永远的改变了我们的生活方式？我觉得有一部分的确改变了，这个我们在未来会慢慢探讨。那么我们今天既然把这个题目丢出来，先做一些比较概要式的一些这个讨论吧。我把它分为4个词，我以后把它叫这个后疫情生活的菜单，也就是生活方式的关键词的意思。我们今天来讨论4个词：疫情、疫苗、意见。意见就是类似于像张文宏教授、钟南山院士他们的一些专业的观点和意见建议。那么最后一个词就是关于刚才我讲的互通，互通到底什么时候会到来？那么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非常令人震惊的数字，就是这是最新的数据啊，截止今天为止，全球范围内感染新冠病毒的一共有2.38亿人确诊。那么
在接种疫苗的角度呢，一共到目前为止，一共有64.8亿剂新冠疫苗被注射，这个非常重要，因为所谓的群体免疫，它非常取决于一个国家是否有超过70%或者超过80%的人注射了疫苗。那么现在普遍来说，世界各地都采取注射疫苗的方式来达成这个群体免疫，这个数字非常非常重要。那么第三个数字更加重要了，因为这个会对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就是2022年的上半年。那么很显然，这个是一个重启互通的这么一个乐观的估计，它是怎么来的呢？这个说法是怎么来的？是张文宏教授的一个乐观的希望啊，他很谨慎的说是希望啊。那么在前几天的第5届中阿博览会大健康产业论坛暨第3届互联网加医疗健康应用大会上面呢，我们的钟南山院士和张文宏教授都有了新的观点。张文宏教授大家都知道了，他之前是复旦大学附属华山医院感染科的主任，那么他现在有了一个新的身份，国家传染病医学中心主任。那么钟南山院士呢，他认为中国超过80%的人口接种新冠疫苗之后，有望在年底建立有效的群体免疫。钟南山院士表示，现在全世界都是采用大规模的疫苗接种来建立群体免疫，但是这个需要这个进程需要2到3年的时间的全球协作，所以钟南山院士还是很谨慎的啊。然后大家最关心的还是什么时候可以做到，就是滞留2年以来都没有办法回国团圆的，无论是留学生还是普通的华人，什么时候可以做到回国免除隔离呢？那么张文宏教授没有给出明确的时间，但是他进一步说明说，世界各国有条件的恢复人员往来，今年下半年就会开始。待会儿我们会讲，就是美国其实已经开始了。那么张文宏教授继续说，我们希望，注意啊，他的措辞非常严谨，我们希望中国在2022年上半年可以有条件的跟一线国家恢复往来，这取决于打疫苗的速度。但是我们知道，重启互通不是一个国家它控制得很完美，像中国控制得很完美就能够实现了，它取决于对方国家到底它的这个情况怎么样。那么刚才我们讲到的这个返校日的问题，主要指的是美国嘛，所以我们也知道，在疫情当中，美国的这个情况是最严重的。但是根据《纽约时报》的一篇分析报道指出，从9月1号以来，美国每日新增确诊人数已经下降了35%，住院人数也下降了25%，每日死亡人数从9月20日以来下降了超过10%。那么全球范围内呢，确诊数则是8月下旬以来下降了超过30%。但是大家也不要盲目乐观，因为民间认为这可能是新冠病毒的神秘的2个月周期。什么叫2个月周期呢？就是说疫情升温2个月，然后再降温2个月，然后再升温2个月后又降温2个月，就是一个跷跷板式的这么一个循环往复。所以我们现在下结论说疫情已经过去了，这个结论还为时过早。但是总算是看到了一点曙光。那么接下来的一个
更好的消息就是来自于美国的 CDC，它认可了我们的2款国产疫苗。那么实际上，在9月20号的时候，美国就已经表示他们要在11月，就下个月要解除航空旅行限制，但是当时说的比较的含糊。然后到了10月8号晚上呢，CDC 的发言人终于表示，很明确的表示了6种经过 FDA 批准或者世卫组织列为紧急使用的疫苗，将符合前往美国的标准。那么这6款疫苗分别就是辉瑞、阿斯康利、强生、莫德纳和中国国药、北京科兴。那么这一次呢，美国针对33个国家公民，他们只要接种疫苗后就可以入境美国。那么具体就包括了欧洲一共有26个申根国家，那么除了这26个国家之外呢，就是英国、爱尔兰、中国、印度、南非、伊朗和巴西。这个是美国的最新的一个政策，那么就意味着从下个月初已经完成接种疫苗的华人就可以直飞美国了，不再需要中转到第3国待14天。我们刚才看了这几个数字，一个是确诊的数字，然后疫苗的数字，但是我们知道最令我们心碎的数字实际上是死亡的数字。截止到今天为止，全球范围内一共有486.5万人因为新冠病毒离开了我们。这里面大多数都是普通人，也有少部分是杰出的政要。然后我最触动我的是很多的艺术家，比如说我们的华人的杰出的这个钢琴演奏家傅聪先生，还有很多很多的这些消失的生命里面的很多的故事慢慢的披露出来，让我比较震惊。因为有些人我之前听说过，有些人我压根儿就没有听说过，因为他们不是最有名的，所以我们的这个见识是比较有限的，我们的这个触达的范围也是有限的。但是我们以一种完全意想不到的这么一个新冠疫情的这个消失的人的故事当中去了解他们留下的这些遗产，就让我想到了那句比较平庸的话，但是现在听起来也不怎么平庸了，就是他们并没有离开我们，他们永远活在我们的心中。这让我想起我以前看过的一本古希腊的书，哲学书，就是说人的永生或者叫长生不老吧，分为2种做法，一种就是基因的传承，传宗接代，繁衍后代。那么第2种就是文化基因，就是我们也把它叫魔音，或者现在把它叫迷音，对吧？网络的这些一些梗，对吧？我们叫迷音，通过迷音的传承。我看了一个一个这些消失的生命的故事，我就深深切切地感受到，他们的确不会离我们而去，因为他们设计的建筑，他们创作的歌曲，他们演出的话剧，他们上演的电影，永远都会保留在大学、图书馆、博物馆、歌剧院里面。所以我在看到一个一个这些杰出的艺术家的时候，因为我也是创作者嘛，我非常的感动。
以至于我现在看他们的故事已经开始有点着迷于去看他们的故事了，因为我从来没有这么一种视角去观看这么一群人，他们因为这一场这个疫情都消失了，以这样的一个角度、这样的一个视野、这样的一种组织方式，让我们来了解他们的留给我们的这个作品产品。所以呢，我我就我在阅读他们的故事的时候，我会把他们的一些很重要的观点，这些观点可能它不一定是非常的什么至理名言了，它可能是关于他们对于一些事情的判断，对我都很有启发，我会把它记录下来。每个人选取一个金句，我禁不住要分享给大家。我其实已经把他们，我用我的声音来把它朗读出来。但是如果只是播放语音，可能会比较单调，所以我用那个 iPhone 的这个咪姆几，给他们每个人都按照我搜索的这个他们的肖像，给他们这个捏了一个脸，有点像我们在打游戏的时候捏脸的过程，也或者有点像我在美术学院上学的时候，我们这个画素描，对吧？或者做雕塑，然后用咪姆几的方式把他们的这些金句念出来。我本来是要一个一个的给大家播放出来的，但是我原来想象的是把，我现在收集到了7个啊，我已经发在我自己的这个账号上了，大家也可以去搜，可以往前翻就可以看得到。我本来想要把他们7个视频都放在一个页面上面，然后让他们同时去讲出那个金句那种效果，我觉得很酷。但是我刚才试了一下，死机了，所以没办法，很抱歉。那么我只能给大家瞄一眼那个效果，但是没有办法实现我想象的这个完美的这个效果。但是我待会儿可以给大家介绍一下他们7个人是谁。我如果没有猜错的话，现在应该是现在我看到已经出来了，但是我不知道最后录制的效果是不是现在完全是停顿死机的效果。现在是七个咪姆几的头像，这7位因为新冠病毒消失的杰出的这个各个领域的俊杰，他们只是486.5万位消失的生命中的7位。好，我马上跳出来了，因为这个 OBS 已经警告我编码过载，请考虑降低视频设置或使用更快的编码预设。我不知道这次有没有录制成功啊？可能刚才一定是死机的，甚至我刚才说什么大家也听不到。那现在我但愿它没有很严重的这个卡壳和死机吧。我把刚才那7位俊杰消失的俊杰，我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那么第一位是一位非常杰出的建筑师，他不但是一位伟大的建筑设计师，他在中国也有，在上海等地也有这个作品。他还促成了非常非常重要的威尼斯建筑双年展的这个设立威尼斯因为威尼斯原来只有这个艺术展，在他的努力下面，后来设立了威尼斯建筑双年展。那么我选的是他的一句
他对现代建筑的一个判断，他认为现代建筑最坏的敌人是仅仅从经济和技术条件来考虑空间，而忽略了场地的概念。那么第二位是可能大家会更熟悉的一位，是大名鼎鼎的皇家马德里足球俱乐部的这个前主席，叫罗伦佐·桑斯。那么这是我选了他一句不算名言嘛，而是他对于皇马要花很大的价钱购买姆巴佩这个事儿呢，他有一个判断，他说我不会花半个伯纳乌球场的钱来买姆巴佩。那么第三位是这个跟迈克尔·杰克逊打过官司的马努·迪班戈，他是非常杰出的一位灵魂乐手。第四位是特伦斯·麦克纳利，他是一位剧作家。那么第五位是一位非常有名的厨师，叫弗洛伊德·卡多兹。那么第六位是一位剧院的表演者和杰出的演员，马克·布鲁姆。我选了一句他对于剧院的看法。最后一位是多米尼加这个国家的骄傲，她是一位女性的这个时尚设计师，叫赫尼·波朗戈。她认为她的灵感来自于多米尼加的一切。好，这是我还在阅读他们的更多的消失的这些生命的故事。我觉得他们不是这个世界上面一线有名的那些超级明星，那么他们又比普通人稍微有名一些，所以我觉得这个角度非常的独特，让我看到了之前看不到的一个世界，所以去阅读他们的故事就非常的吸引我，我也很希望我把这些故事分享给大家，因为我是在创作和工作之余来做这个视频节目，我的一个希望是能够每周更新一次，然后每周至少能够，抱歉，每周可以更新7位这个消失的杰出人士的一些迷因，就是他们给我们留下了什么，我们能不能用一种独特的方式，能够让他们以另外一种方式保存下来，然后去分享，这是我的一个愿望，但是我不敢去许诺，我觉得我尽量能够做到吧。那我们今天就是只做了一个开场，一个概述。主要的我的一个想法就是，接下来我们通过这个流人流水面来讨论后疫情时期的生活方式。如果它真的是永远的改变了人类的生活